大家好，我是阿卡。今仔日开始，阿卡变声榜有新的频道，就叫做阿卡报你知。我会去大学内底找一寡大学生，用全台语的方式来做采访。这个节目的目标是要来宣传台语的重要性，那学较在地化的台语，那探讨即卖少年人对台湾的语言、文化、文学等等的想法。最后用这个方式来让观众朋友知影，台语对台湾这片土地存在的意义。第一间我所选的大学，就是台中教育大学。来看卖这个大学生因的台语能力是安怎？来，请问恁平常时敢有咧讲台语？有，但是无足济，无。我平常不会讲台语。哦，拢无咧讲。冇。不会讲。OK。不会。加减讲一寡安尼。小可啦，有时阵甲阿公讲安尼。哦，我袂晓讲台语。但是你讲就是。有啊。我安尼是甲谁讲？甲阮阿嬷。甲同学讲，啊或者是阿公阿嬷。然后甲妈妈讲。大部分是阿公阿嬷，毋过有一寡时间的时阵会甲爸母讲台语安尼。即马若是叫你想一个动物，你会想到啥物？鸟啊。鸟啊，鱼啊，狗，鸟鼠、麒麟螺，兔啊，猪、牛、龟是啥物？即马我有准备6张动物图，我会互恁华语，你爱讲出伊的台语。第一题就是蚂蚁，蚂蚁的台语你会安怎讲？高呀，高腰，高遐，高遐，你会晓？高呀，蚂蚁的台语就是高呀吗？等一下，我先讲一下，台语无嘛，你会使讲敢是高遐，敢是高呀，无唔对就是高遐。刷落来第二题就是萤火虫，请问萤火虫的台语你会安怎讲？国小应该拢有教过哦。灰金菇，对，敢是灰金菇？加住。灰金菇，灰金菇，好像是什么灰金菇啊？萤火虫。萤火虫的台语学过。灰哦，灰金菇。来看卖到底是啥物？叫做灰金菇。哦，灰金菇。黑金菇。黑金菇。好，刷落来是海豚的台语，你会安怎讲？唔知。海豚。海底。对，就是海底，无唔对。请问水母的台语要安怎讲？我袂晓。Jellyfish。水母，你是讲水母？水母，其实水母嘛是会使，但是较在地化的台语，你会讲啥物？你想看觅，伊是住伫咧倒位？海边，所以伊是海母。伊的答案海堤，对，其实水母的台语就是叫做海堤。刷来都是蝙蝠的台语，应该是袂晓吧？壁薄，亚伯，无唔对，其实亚伯甲密伯拢会使，所以你是对的。最后一题就是台湾蓝雀，请问台湾蓝雀的台语你敢知？敢是叫做台湾蓝雀？这是上困难的。台湾蓝雀的台语你敢知？台湾
唱。哇，就赞了呢，拢唔对。台湾拿教拿教拿教。长尾山牛。耶。免错啊，免错啊。无唔对就是长尾山牛。最后一题啊，就是有关台湾的语言、文学、文化的问题，就是恁感觉敢有需要伫咧处理，甲厝内人讲台语？我是感觉爱啦，若是甲老人嘛是爱，无恁无法度讲话啊，我就开讲安尼。哦，了解，啊你呢？真是爱啊！为什么有需要？啊，无法度沟通，我感觉无必要的，因为我是大陆人。我老爸是台湾人，我老母就是大陆人，所以讲我从细汉的时阵，阮老爸甲阿母拢甲我讲国语，所以讲不管是台语还是国语，若是会当甲恁厝的人，还是你的朋友有良好的沟通，安尼就好啊。不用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都会讲国语啊。哦，就是因为拢在讲华语，所以就唔免讲台语安尼。好啊。有需要，但是即马较无即个机会会当讲台语啦，就是因为无厝里的人只有阿公阿嬷会晓讲台语尔，所以机会较少。若是讲徛伫讲会当，互即个文化会当传承的即个角度，我感觉大家会当练习讲看卖安尼。因为我想讲，应该是大部分的爸母拢袂啥物会晓讲台语，所以就是一个大家拢爱练习的一个语言代志。我是感觉，就是为细汉就是甲讲台语的厝人，在讲台语就会使。哦，就是无一定爱讲台语。爱讲啊。哦，所以讲华语嘛会使。嘛是会使。嘛是会使。就是伫咧厝讲的话会较生活化，而且就是较好学。伫咧厝有咧讲去学校，还是讲外口的时阵，较知影讲要安怎运用嘛，较敢讲。自细汉开始学的话。好。我嘛感觉伫厝里爱讲，因为伫厝里讲你会惯习讲台语，啊，若讲是讲台语，你以后伫外口你嘛会较敢讲台语。好，伫咧拄仔的迄题，我家己是感觉真有需要。唔管是台语、客语、原住民语，只要你是台湾人，拢应该会晓家己国家的语言，听讲、读写4种台语能力，会当上紧互家己的台语能力进步的方式，就是先甲厝内的人讲台语。所以伫咧这个部分，我家己是感觉非常的需要。好，今仔日的采访就到这。若是观众朋友对即摆的少年人有任何有关台语的问题，拢会使伫留言区留言，我拢会摕来参考。请大家订阅、点赞、留言，再会。